我现在是在雄安高铁站，有很多人在这里参观，然后也有下车的啊，因为它现在已经北京到这边的高铁都通车了啊，每天从北京西站发车。啊，有点晒。雄安新区呢，它下面有包括保定的荣成县、安新县还有雄县这3个地方。那高铁站呢是建在雄县这个地方了啊。今天天还挺热的。这是第一次来啊，有挺多人在这儿也参观。现在从北京西站到雄安站呢是有1个小时啊，车程1个小时，车还是挺多的啊。这会儿呢要去雄县的县城去看一下，下午呢去白洋淀再去逛一逛。在现场来说，这个高铁站真的很大啊，很像机场啊。这是进站口。因为我不坐高铁啊，所以就不上去了。大家可以看一下啊。好了，这会儿我们要去下个地方了。周边的建筑呢也在紧锣密鼓的开发。相信不久后期待下一次来的又会大变样了。正往雄县出发，估计11分钟就到了。这个就是雄县县城。就吃这家吧，瓦罐粥，当地的特色瓦罐粥。往白洋淀出发，到了安新县了。安新县跟白洋淀是挨着的。哎呀，来白洋淀了，但是白洋淀景区暂停营业。哎呀，这没有办法，我们就回去吧，打道回府。